快捷访问工具栏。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你们的伊森老师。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定义快速访问工具栏的一个具体的使用。那么这个功能呢，顾名思义，自定义嘛，我们可以自由的定义，把我们经常用到的一些工具啊，我们把它设置成为一个快捷的一个图标，我们直接可以点击一下，是不是啊？方便我们呢这个快速的去使用。那它所在的一个位置在这里，我给大家标注一下啊，在这个位置，先把它OK， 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位置，也就是我们整个的这个左上角就是自定义功能区这个位置自定义快速访问工具栏。那我们来具体看一下，那我们点击一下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自定义快速访问工具栏。我们呢，默认的情况下，它是勾选了什么？保存、撤销和恢复的，也就是这三个按钮保存、撤销还有恢复这三个按钮。那我们如果是要想再增加的话，比方说我想再新建一个就是说把新建，我经常要新建 Word 文档，我直接把它选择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它会出现了一个新建空白文档的这样的一个按钮，我们点击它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样的话我们有一个新的文档1就新建出来了我们回到刚才的这个这个表格，然后我们下面的这些都可以进行比方说打开呀，然后快速打印预览都可以把它进行勾选，看到没？它相对应的在我们的这个自定义这个访问工具栏里边会有显示那我们也可以把我们下面这些地方这些工具，我们如果是经常遇到的话，我们也可以把它添加上。比方说我可以在这个地方点击这个下拉的菜单，然后呢这边有一个其他命令，我们选择其他命令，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弹出一个 Word 选项快速访问工具栏的这样的一个对话框，我们可以把左边这些全部就是你想要用哪个，经常用哪个，你直接添加到右边就可以。比方说我想要用这个查找，我直接选择查找，然后点击添加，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它会多了一个查找这样的功能，我们点击确定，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的话就是出现了一个查找，是不是查找的一个功能，也是查找的一个快捷的一个按钮如果是我们不想要了，我们可以直接点击鼠标的右键，然后从这里进行删除从快速访问工具栏进行删除同样的道理，前面的这些呢都可以进行删除都可以进行删除那还有一个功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功能区的话，也可以在我们这个快速访问栏，也可以在功能区的下方显示。我们点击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不是已经跑到我们这个功能区的一个下边来了跑到下面来了。我们再设置一下，在功能区上方显示 ，OK， 它就跑到上方去了那这个的话，这个是它默认的这个重复也就是重复我们上一步操作的一个这个操作它的快捷键呢可以用 Ctrl 加 Y 在这里 Ctrl 键加 Y 可以这个快捷键这样的一个组合键可以是重复我们上一步操作重复上一步操作 OK。 那撤销的话是 Ctrl 加 Z， 大家一看这个撤销它怎么是一个灰色的状态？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没有对它进行任何一个操作。我们比方说我直接在这输入一下，输入一个字母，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就显示白色了我们可以点击一下，看到没？它刚才我们是不是操作了一步，它这边会显示一个操作撤销。我们如果是再进行重复的进行这个操作的话，它这边的操作步骤都有记录，看到没？1、2、3有3步操作，我们可以直接按快捷键 Ctrl 加 Z 键我们进行撤销。比方说 Ctrl 加 Z， Ctrl 加 Z，
我们也可以直接选择这个地方，直接一步撤销，看到没？它就撤销没了啊。那以上的就是自定义快速访问工具栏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使用方法，大家学会了吗？